吓了我一跳。好在它动了一下，我还以为凉凉呢，结果它是自己翻在那里起不来了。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只的情况，总算是长出了鹦鹉的样子，头上开始出羽冠了，整整相差了9天大。这个大的没事就喜欢乱啃，怕给它咬坏了，所以只好给它们分开放。肚子饿了，它就在里面到处钻。哎呀，差点翻了个跟头。看它现在可以在里面到处跑了。好了，拿出来给它喂一点。现在吃食吃的特别快，几下就给它喂饱了。看一下，嘴巴上面沾了不少，我们先给它清理一下。随时要保证它嘴巴变成干净，免得堵到鼻孔了。食囊已经吃得鼓鼓的了，变成一个毛茸茸的小家伙，它还要吃，抬着脖子还想要吃，一次不能喂得太饱了。好了，等一会儿再给你吃。差一口都不行，还抬着脖子四处在找。哎呦，还打了个呵欠。为了让它更舒服一点，我给它的窝里面垫了很多纸屑。看来我们得把灯关掉。这个小家伙一直抬着脑袋，现在变得很活跃了，得让它多休息才行。今天又是个大晴天，带上一次我们人工筑场的那只小鹦鹉出来晒一下太阳，看一下它是不是又长大了不少，身上的羽管越长越多了。哎呦哎呦，跑得贼快！来，放地上它还知道追我，拿出来锻炼一下。知道追我的手啊，好可爱！转了一圈，直接跑到我的手上来了。这我可没教，完全是本能反应。第一次拿出来给它往地上放，结果它直接追我的手。小鹦鹉的肚子已经饿瘪了，我给它冲了一点奶粉，摸了一下温度刚刚好，开胃。来，哎呦，像机关枪一样，难怪长得这么快。喂食是一点都不淘气，能吃能拉的。我还必须给它脖子扶着，不然这家伙直接上来抢，弄得到处都是。来试一下，不扶着简直是不行的。不给它的脖子扶着喂，它能一下子把我的勺子干翻，我都试了好多次了。来，再来一点。食囊里面的食物已经吃得鼓起来了，还要不要？来，小小的一个家伙，饭量倒是不小。好了，已经吃得鼓鼓的了，长得胖嘟嘟的，一天一个样子，浑身的羽管长得像个刺猬一样的。哼，哎呀，它好像有一点怕的。来，给它拿到手上来。羽毛还没有长齐，也只有下午阳光充足的时候，我才敢给它往外面拿。感觉到我手上的温度，拼命地往我手心里面钻。好了，我们还是给它放进保温箱里面，等大一点再带它出来玩。这都跑家门口来拐咱们家松鸦的，松鸦1号居然和野外的松鸦玩到一起去了。和鸟类最有效的沟通方式就是食物。松鸦1号被拐到后面山上来了，再不跟过来找一下，我都怕它被拐跑了。我看到它了，这个是野生松鸦，它在这上面，这样。这个家伙居然跑这么远，赶紧掏出小瓶子，哎，完了，居然直接飞到对面山上去了。还没来得及掏小瓶子，它就直接飞不见了。这一下真的是被拐跑了。咦，真是没想到，
我从后面山上回来，它居然先我一步到家了，算你还有点良心。我还以为又白养了。咦，盖子还我！这个调皮的家伙，他把我盖子叼着丢到这个菜地里面来了。还好被我看到了，不然真的丢了。2号最近倒是挺老实的。来来来，过来，给你吃肉了。你总算是敢出来了。被老鹰抓了一次，都快吓自闭了。躲在那2个树里面，好几天都不敢露面，这心理阴影实在是太大了。你看，它还防着我，不过相比前几天要好多了。不让我摸，哎，摸到了，哈哈。信任感在逐渐的恢复，来，一点一点的进步。我们稍微拉远一点，来来来，咦，看它会不会跳到我们手上来吃。逐渐的帮它恢复自信，看来还需要一点耐心和时间。不过相比前几天已经好多了，至少今天它还让我摸。我相信要不了几天，我们就能帮助它走出心理阴影。晚上他们就在门前的桂花树顶落脚。这边还有一只，从外面向里看什么都看不到，躲在这里面是非常安全的。总算是长开了，身上的羽毛在逐渐的覆盖全身呢。这是咱们之前人工猪场破壳的那只小鹦鹉。今天太阳挺大的，这会儿带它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头顶的羽冠越长越长了，背部的胎毛也在逐渐的退掉，身上的羽管长开了之后就变成漂亮的羽毛了。再看一下它的尾巴，也长出来不少了，整体样子是越来越漂亮了。块头有这么大了，我们给它放到那只大的一起，看一下会不会咬它。来，给你们2个放在一起。哎呦，进去它就去找它了。你别咬它呀！旋风1号块头明显的还是要比它大不少。第一次看到这个家伙，它本能的有一点抗拒。太小的时候放在一起，怕给它咬坏了。长开的放在一起，一会儿就玩到一起去了，像个走地鸡一样，在里面到处跑。这个大的身上的羽毛长得多一些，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已经有20多天大了，要不了多久都可以学飞了。整体外观的羽毛差不多已经长齐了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头顶还有一点秃。这个1号外观真的是惊艳到我了，羽毛长齐的真的是越来越漂亮了，就是头顶不能看。我们放在地上试一下，看一下它追不追我。哎，松鸦跑过来了，我得站在边上看着。这家伙，鸟类也喜欢围观幼崽嘛。松鸦1号的好奇心还是挺强的，看着这个奇怪的家伙在地上到处爬，它还是保持着警惕。围观是围观，它还随时防着它在。贼精的松鸦害怕它有攻击性，溜了。嘿，你看这家伙爬到我的手上来了。从蛋孵出来的鸟根本都不用教，追人它已经刻在骨子里面了。好了，给它放到口袋里面去。不会吧？难道又要生了？上一窝的小鸟才被领养几天，鸟妈妈又在草窝里面开始趴窝了。看到我过来，它还伸了个懒腰，难道是在下蛋吗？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哟，真的下蛋了！看，这也太能生了，这才几天，已经下了2枚蛋了。窝里面草都还是新鲜的，看样子是他们刚刚做的。再看一下墙上这个窝，哎呀，鸟把鸟妈急坏了。我看一下啊，这是上一窝的那个窝，里面是空的，他们又换了新窝了。这个珍珠鸟妈真的是太能生了，我摸了一下，它吓得心脏扑通扑通的跳。好了，我们赶紧出去吧，把秀妍带出来玩一下。好久没有带它到外面来了。生态笼的环境虽然也挺好的，但是我看这家伙对外面也挺渴望的，老是抓在门上面向外面看。要不是看你这么小的块头，我就直接给你放在外面。
小小的绣眼天敌太多了，所以大部分时间我只能给它保护起来。哎呀，这还没高兴一会儿，来了一群麻雀赶它。这周围麻雀太多了，常年在这里蹭吃，已经反客为主了。把绣眼追着满树跑，还没高兴一会儿就跳到我的手上来了。这一群麻雀给它吓坏了，外面的世界实在是太恐怖了，连麻雀都欺负它。你们看这是啥？下面还有一只伯劳，伯劳可是有着屠夫的称号，专门猎食这种小型的鸟类。看来他觉得我的手上才是最安全的，自由都不要了。放他出去玩了一下，看到外面的世界这么恐怖，马上就跳到我的手上来了，丢都丢不出去了。刚刚走在山上的时候，我发现树顶有一只奇怪的鸟，正撒着翅膀晒太阳。不过它的短尾巴已经出卖它了，一眼就认出来，那绝对是松鸦1号或者2号。掏出小瓶子，一试便知。过来，我就知道是它。想吃吗？想吃就让我摸一下。来，来，就摸一下。嘿，你跑吧，不让我摸，我不给你吃。来，来，你就跑吧，啊，来，让我摸一下，就摸一下。嘿，好，你不吃，不吃，我给那边那只吃。看一下在哪里啊？它又飞过去了。来来来，别跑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来来来，不耍你了。哎，这不就让我摸上了吗？好，你自己开。啊，开呀！嘿嘿嘿嘿。啊，哎，在这外面可别乱叼啊！对对对，真乖。我差点忘了，这不是在家门口，这在野外把我盖子叼着丢的，我可是绝对找不到的。嘿，这个也来了。我发现只要拿出这个瓶子，再远他们都能看得到，跑得一个比一个快。哎，另外一个已经等不及了，飞到我的肩膀上来了。去！这两个家伙，哦呦，呵，打起来了。好好，让他吃，这个等不及了。看到松鸦2号站在我胳膊上面吃了半天，还不让，直接上来开赶呢。好，来来，又到你了，快让他过来吃吧，等一会儿又要挨揍的。去，去，去，来，来，哎，哪个跑了？还要不要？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不吃我盖上了啊！吃好了，你是生气了吗？来，过来。嘿，刚刚还上来抢，这那个飞走了，他倒是不过来了。确定不吃了啊？吃好了，我盖上了。嘿，正准备盖上，他又飞过来了。再让你吃一点。嘿，又到你了，很自觉呀，一人吃几口，吃饱了就换了。你看，他居然给它藏在那个树里面，那个木头有很多缝隙，他把吃不完的面包虫全部藏在里面。这两个家伙居然从家里面打包东西往山上藏，叼得满满一嘴了，吃里扒外的东西不给你吃了，我要盖起来。盖上了，明明就吃饱了。嘿，不给你吃了，你不从外面叼东西回去给我吃，你还把家里面的东西往外面叼。藏在树皮里面，还真有你的。
难怪我家的面包虫消耗的这么快，原来都被这两个家伙运到外面来藏起来了。隔壁的小兔子跑出来了，哎，你别追它呀！完了，这是要免费的吗？它钻到那里面去了，我们得赶紧从那一头去截它。明明是看到它跑到这里的，我从那一头过来转了一圈都没看到。本来它是出来跟喵喵玩，结果被隔壁的布丁当成猎物了，这下麻烦了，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面有没有啊？光秃秃的，这能藏在哪儿呢？这里面也没有啊。咦，这就奇怪了，它还能凭空消失吗？这也没地方藏啊，真是邪了门了。大白天的就这样凭空消失了。再来看一下，这瓦里面肯定是没有。咦，我看到它了，你看它藏在哪儿在？这里有一堆杂草，它居然钻到这里面去了。我说怎么转了一圈都没发现它。兔子果然会藏，这都被你藏住了，难怪我转了一圈都没发现你。来吧，哎，你还想跑？哎，它不让我抓它，从这头抓，它往这头跑。来，别怕，嘿，你个小家伙，速度还挺快的，它不好逮它。差一点点摸到了之后，它又弹掉了。我就不信你能今天在这里跟我躲一天猫猫。好，逮到了。这一下没得跑了吧？被我捏住了。吃瓜群众喵喵一直跟在我边上，你的好奇心倒是挺重的。还好给它找回来了。隔壁的布丁也太粗鲁了，看到这个小兔子，直接给它当成猎物了。结果小兔子吓得撒腿就跑。看说这家伙还在这外面等着。好了，进去吧，给它关起来，等一会儿又跑不见了。好在喵喵没有欺负它，还是咱们家的喵喵比较温善，在哪里都逃不过你的眼睛。刚出来一会儿，又被喵喵盯上了。你这个小家伙，顶我干啥呀？追上我了之后开心坏了，已经熟悉我身上的味道了，感觉就像被它定位了一样，不管我在哪里，它都找得到我。才5分钟没有看到我，高兴的在地上打滚。好了，走吧。你不走，我走的哦。我一动身，它马上就跟上来了，从前面开路。野外2只锦麟鸟居然触发了喵喵猎食的本性，你的觉悟倒是挺高的。突然一下，它想到了什么，差点就让我失望了。看它的动作，本来我还以为它要上去抓。好在你还有自知之明，从小我就教育它不要抓鸟，不要抓鸟。你的记性还是挺好的，没有忘，表现不错。不抓鸟的猫咪才是好猫咪，记住了啊！对，就是这样。我们家的猫咪都是吃草的，想吃肉的时候我就给你夹鸡腿，千万不能逮鸟，逮鸟我就要把你赶出去。它是随时牢记我的话，在家里小鸟跑到它嘴边，它都不会去逮它们。夸了一下，它还嘚瑟起来了。哎呀，干啥呀？又上来顶我！你看这个小家伙，在我手上狂顶，干啥呀？哎呀！你别咬我啊！嘿，好在这家伙还是有分寸的，扑我的时候力道刚刚好，看我的手上没有被它抓到。不过还是得小心一点，毕竟猫爪子还是很锋利的，被抓到的可不是开玩笑的。它这样顶没事，手放在它嘴巴里面，它都不会使劲咬。顶我就是表示跟我亲热。喵喵不仅聪明，而且跟我的感情特别深，所以每次出门它都喜欢跟着。
真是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啊！我都还没反应过来，他们是从哪里飞过来的，上来就开枪，哎，完了，稍不留神，直接把我盖子叼飞了。来来来，来，给你吃虫子，把盖子还给我。啊，他给他放楼顶了。你这又是要害我搭梯子吗？来来，给我叼下来，给你吃虫子了。嘿，你这个家伙！幸好这里有一根竹竿，嘿，看到我拿竹竿，吓得撒腿就跑，他以为我要揍他。叼这么高，嘿，总算给他弄下来了。哎呀，又失而复得了。调皮的松鸦1号，这会儿心虚的，总是躲在高的地方给我看着，只要看着我手上拿的有罐子，一下就冲过来了。哦，刚刚拿了一下棍子，他以为我要揍他，吓得飞到对面大树上去了。来，过来！哦呦，你看这几百米远，视力简直是太好了，小瓶子一掏，马上就飞回来了。有时候你真的是防不胜防，都不知道他们藏在哪里给你盯着。总之，他们的视力绝对要比我好很多。你这个笨蛋，开了半天打不开，旁边的松鸦1号都急坏了。来，还是你来吧。嘿，那个家伙他谨慎得很。哎，你咬我干啥？来来来，我帮你打开吧。看你开的这么费劲儿，你们就看这两个家伙的视力有多好。从我站的这里到对面大树，最少都有200-300米远。我把小瓶子一掏，他们一下子就飞回来了。鬼精的松鸦1号，吃东西的时候连他的同伴他都防着在。打架靠偷袭，吃东西全靠智取。关键这家伙他还继承了开饭藏食物的本领。对，吃不完的面包虫打算藏在拖把里面。你还不能盯着他看，盯着他看，他马上就转移地方了。藏在那个柱子上面石洞里面，居然还用树叶塞起来，这家伙简直是太聪明了。来，你摸一下，嘿，嘴巴里面还含了满满一嘴面包虫，看样子他还不是很放心。藏完了之后还站在附近守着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最近一直忙着，没有时间看这2只珍珠鸟孵化的情况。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惊喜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已经5只鸟宝宝出壳了。嘿，这是那一只棕头鸦雀，嘿，看到我还跑。鸟妈正趴在窝里面在孵蛋。我们一进来，鸟妈的表情瞬间都紧张起来了，我都不好意思靠得太近，稍微站近一点它就飞出来了。好吧，我们赶紧来看一下。哎呦，还是蛋，还没出壳。哎，5个蛋，看了一眼可把它们紧张坏了。鸟爸赶紧就飞进去了。龙年的第一窝鸟宝宝，他们是抢着孵。过年诞生一窝鸟宝宝，看来又要热闹一下了。新年的第一份热闹是平安好车主年货节给的。1月15日到2月20日，上平安好车主 APP 搜索年货节，1元藤特仑苏、冰糖橙、腊肉等地道年货，更有100元交邮券免费抢。参与活动有机会瓜分100万服务神券，集福签抢龙年足金黄金，0元吃喝玩乐过大年，寻味中国年，一块儿过好年。外面天气还不错，到菜地里面去给他们弄点芹菜叶吃一下。走吧。嘿嘿，这货他就一直跟着我后面。中间弄点芹菜叶给珍珠鸟吃，补充一下营养。嘿，还舔我的手，有这一片够他们吃上2天了。来摸一下，这是他的小伙伴，见面呢还要亲热一下。走吧，来，放这里，他马上就会过来自己吃。这个棕头鸦雀现在越长越漂亮了，它还要尝一下。鸟爸还在四处忙着捡一些草根，葫芦里面的草已经被它们填充的满满的了。急着叫个不停，好吧，我们退出去，让它安心的补充一下营养。稍不留神，又被隔壁的布丁锁喉了。橘猫吓着钻到车底去了。
一动就被卡脖子。隔壁的小兔子跑出来了，两只猫吓得都不敢动了，给它们当成移动猎物了，谁动就抓谁。完了完了，钻车里去了。嘿嘿，它用爪子拍它，这找了个好玩具。哎，完了完了，小兔子吓坏了，我们得赶紧给它抓住。嘿嘿嘿，这跑得太快了，你还跑，跑得越快，布丁追得越欢。哎呀，总算是给它逮到了。你这小脖子可经不起它叼，你还是老实点，回笼子里面去吧。吃柿子捡软的你。小兔子被关起来了，又来打橘猫的主意了。这橘猫都被布丁叼出经验了，看到它过来，干脆趴在地上不动。这货它只喜欢移动猎物，打不到橘猫的主意，又来打喵喵的主意。哎呀，看你还跑！完了，橘猫刚刚跑了一下，一下子就被它叼住了。嘿嘿，喵喵在边上嘚瑟坏了，没有被当成猎物。谁跑得快，它就喜欢跟谁疯。被拿捏得死死的，跑都没办法跑，干脆趴地上不动，躺平了，布丁就不叼它了。逮着机会赶紧开溜，哼，橘猫总算是逃脱了。哎呀，喵喵这一下又被当成移动猎物了。你们两个就使劲疯吧，谁动就叼谁。这一个块头太大了，这货平时最喜欢叼橘猫，橘猫块头要小一些。这喵喵的脖子太粗了，试了几次都不好下口。算了，还是放弃了。看来长得胖还是有优势啊。这一下都不动了，看你找谁疯。松鸦想洗澡了，它用一片树叶在这个盒子里面浇水洗澡。这是什么方法？我都没见识过这种洗澡方法。我们来给它打点水吧。是不是想洗澡？在我鞋子里面干啥？啊？我们来给盆里面放点水，让松鸦在盆里面洗澡。等不及要往里面跳了。蓝雀过来了，它有一点害怕。它又跑在这儿弄鞋子，对什么东西都很好奇。你还要不要洗澡了？水都给你打好了。嗯？看这家伙学二梨，直接跳桶里面洗。我刚刚给他拿盆，他不洗。这么深他也可以下去。这是名副其实的小鸭子，可以游泳。啊，洗好就跑了。洗了一个澡，感觉它现在身上干净多了，羽毛都很亮。一只松鸦躲在树上吃东西，看，猜一下它在吃什么？看样子应该是水果之类的。我们去靠近一点看一下，看到我们过来，它有一点紧张，直接给它吞掉了。这鸟非常漂亮。
它还在树桩上面擦嘴，跑这儿来了。它在玩那个树枝，好像在扯什么东西吃，应该是在里面找虫子。哎，它怎么不怕人呢？我们来摸一下它，太好玩了！啊，你还要啊？来，我这还有，还有，包的满满的一嘴，你看。它在找合适的地方，想给它藏起来。哇，一下吐这么多！来，都给你了。它全部给它吐在花坛里面，这会儿应该是不饿，早上吃了很多肉。这还有，吃完了没有了？没有了。它吃不下，它又叼着往树叶下面藏。找个东西盖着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看，还盖好几层，藏得非常好啊！这智商真的是太高了。还扯点青苔搭在这个树叶上，盖了好几层。好，它现在检查好了，现在藏好了，又跳到我的手上，找一下看我手上还有吃的吗？它发现了我手上拿了一条面包虫。这家伙，它把素食藏在树叶下面，又在我手上吃这个肉，它比较喜欢吃肉。好了，就一条给你吃了啊！哎呀，一口就吞掉了。吃完肉了，它又飞到这个花坛里面，找它刚刚藏的食物。它现在应该是真的吃不下了。啊，刚刚这里放的这个食物，它给它找出来了。很聪明啊，它放的东西它记得在哪里。一箭双雕，逮到了。这蝗虫挺会藏的，藏在这个稻草里面。在这儿，我们来给它抓住。逮到了。稻田里面的收获果然不小，抓了不少了。今天松鸦有口福了。虫子带回来了，我们看一下松鸦在哪里。开饭，开饭，在房顶。哇，一叫就来了。看一下我给你带回来的什么东西。它已经看到里面虫子了。来吧，我帮你打开啊。
先吃一个大的，不要让它飞走了。松鸦的战斗力还是可以啊，比蓝雀强多了。蓝雀每次虫子给它之后，虫子每次就跑了，还有我帮助它。你看这松鸦一下就把虫子给它解决了，根本没有逃跑的机会。哦，跑了啊！快去，快去，都跑了。这里虫子都跑了，你还待在这儿？刚还夸了你一下，又跑了。原来这个虫子不好吃。来换一条。哦，厉害厉害！又逃跑了，看一下松鸦能不能抓住它。在这儿。松鸦的速度还是可以啊，这虫子跑了几次都被它抓回来了。好，又跑了。啊，现在基本上是跑不了了，被它彻底征服了。它把这个蚂蚱的腿先给它扯掉了，这样这个蚂蚱就跑不了了。看它折的干干净净的，就这样一口就吞掉了。看来它是喜欢吃这种蚂蚱，里面还有一只蚂蚱，这样。看它啊，给它啄出来了。哎哎，跑了，掉沟里去了。厉害！就这样一整只吞掉了。大胃王，它特别喜欢吃这种蚂蚱。没有了，它还把这盒子看着，看一下杯子里面还有没有。今天应该是吃好了，这里面有面包虫，都被它看到了。一口气吃了几条大蚂蚱。好了好了，明天再去给你捉一点。开饭，厉害吧？是不是来了？走吧，飞！你在干什么？太厉害了，能拔草，把青苔都拔起来了。又开始拔草了，吃的什么东西啊？我看一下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我看一下。没给你吃饭呢？啊？是不是没吃饱？啊？我们藏点肉，藏在这个青苔下面。来，给你藏的有肉，这里面，这里面。他好像看到了，看他会不会自己翻呢？哎，别跑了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，对，这里，这，看到了。里面还有很多，你不是喜欢在里面翻吗？
还有啊，这，还有一条了，你可真能吃。2下就被它吃完了。没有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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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己去玩吧。它去逮蚂蚁了。